是一种生意，爱难求，但去尘埃又会如何，此心可悟不可修。造化酿成风月一滴泪，处理的悲心梦蝶梦秋水，换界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回。我看不破地去天归，造红尘不需百转千回，燕丹，我始终都知道抵押相伴之人是你，温馨相救之人是你，而我心中的人亦是你。云墨，严丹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被禁足了吗？严丹，你怎么会被伤成这样？哦，是昭兰，是昭兰，帮我破了火德元帅的结界。趁现在没有人，我们赶快走吧。你疯了！天牢你都敢劫，你不要命了？我记得之前你对我说过，让我一直孝敬你到老。现如今你有难了，你伤成这样，我怎么可能坐视不管呢？严丹，你之前受过那么重的伤，我看到心里有多难过，你应该是知道的。在这个时候，就算有万分之一的可能，我也必须不能让你有任何的伤害。我不能走。若是我现在走了，便是负罪潜逃，便是证明那个毒真是我下的。我现在只有留在这里，才能证明我的清白，所以我不能走。可是这样，可是什么可是？你放心吧，应渊君已经答应我了，他说
他会让我下到凡间，并且保着我的性命，让我顺利离开天庭的。他当真答应你了？当然，之前帝尊不是也首肯过吗？说可以让我代替姐姐下凡历难。雨墨，凡间我还没有去过呢。这样，你先替我下凡，帮我找到一个青山绿水的好地方。待我下凡之后，便去找你会合，好不好？不行，三日之后，你在天星台等我。无论怎么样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再受伤的。等你身体恢复之后，我们两个再一同下凡。就像那个戏折子当中写到的，我们做两个侠客，游历四海，普度众生，怎么样？好啊。哦，对了，莲蛋，蛋炒饭。你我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便吃的是这个。没想到你都会做了。嗯，不管是第一次还是往后的第100次也行，每一次和你吃夜宵我都会记得。雨墨啊，我很开心能喂到你这条肝胆相照的小黑鱼，也很开心能够跟你成为朋友。我也是，快尝尝吧。雨墨，对不起。帝君，这严旦虽为低阶仙士，可却是天庭重犯，理应严加看守。这万一有什么差池，本君亲自押送，不会有差池。时辰已到，将严旦押往天行台，无关人等暂且退下。真的没有下毒，别人信不信我无所谓，你可不可以信我？火刑之下，严旦尚有一线生机，总好过刑罚加深，不死不休。事已至此，天条庄严，此法你不得不守。所以你把我所有的用物扔出了掩虚天宫，今日你要亲眼看着我受罚。你不止不信我，你已经厌恶我到这种地步了吗？本君心中只有法度，没有欢喜与厌恶。今日所为是依法惩戒，你到了天行台自会明白，莫再执拗了。原来无论茅屋相守还是天宫相伴，皆是错付。何止是你认错了我，我又何尝看清过你？
倘若有一日你的眼睛可以看到了，你是否可以认出我？我会。但不会有那日了。我不管，我就当是你答应我，若有一日你认不出我的话，我便会一脚把你踹下了无桥。这里便是了无桥了。火刑不过是小惩大戒，并无性命之忧，可若在此纵身一跃，就会魂飞魄散，才是不值。帝君以为他们纵身一跃是为了逃避情罚，他们不惜一死是因为在他们心中认为情爱无罪。严丹，辱没天条是极刑之罪，我的罪难道还少吗？我没有下毒，却被判了下毒之罪。而如今，我生出了情念也是罪，可怜我的不舍和同情也是罪。我想问问你，到底是我严淡罪恶滔天，还是这天条荒谬可憎？他居然生出了情念。你一个仙龄短浅的仙士，知道什么是情爱？不要在此胡言乱语。没错，我虽然是一朵小小的邯郸，可也比你这高高在上的帝君懂得什么是情爱。你曾经说过，若是有一天我动了情，你便会亲手杀了我。如今我已经动情了，你为何还不动手？帝君，此女言行狂悖，冒犯天条，实不能容。别动她。你有任何话，等受刑之后再说。我想问你，你是堂堂的帝君，你走过三界万年，抚养一世，在你的心里，难道没有任何人、任何事，让你心动过？想让你摆脱这天条的束缚吗？严丹，你想要的答案没有你的生命重要，你明不明白？可我现在就想知道这个答案。无论是在延续天宫，还是在地崖的茅草屋中，无论是何时、何地、何情，你有没有过片刻的动心？最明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，寂寞的烫烫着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净纤尘。我已心绪苍生，你一息模样，再也容不下其他。轮转中为此念风长，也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枝落花中。姻缘，这天行台我为你上过一次，绝不会再上第二次。
香燃明灭，灰屑散不尽。相思了无依，早知如此，宁愿汉淡之花从未开过。严丹呢？严丹呢？严丹仙子跳了了无桥。堕无桥者，轻则仙灵破碎，仙根永断，再也成不了神仙；重则魂飞魄散，灰飞烟灭。严丹。到底是怎么了？帝尊得知应渊帝君也跟着跳了了无桥，大怒，亲设结界，下令从此无人可踏上一步。这都怪我，若是我早些时候发现你的异样，带你离开了，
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燕丹，你放心，哪怕天涯海角，地狱深渊，我都一定会找到你。应渊君，我只是暂时为你留住些许仙力，如今你的仙灵已碎，恐怕无法重新修补。帝君方才在桥上说的已经够清楚了，为何还要跳桥救我？帝君不必做着没有必要的损耗。我知道你不主动与我相认，是因为在保护自己的姐姐。原来你知道那个人是我，原来你还记得我们的约定，你什么都知道。为什么刚刚在桥上你要说出那么决绝的话？如今你的仙灵已失，仙根尽毁，恐怕无法再回天庭，我只能将你送到这里了。叶王川，所以你不是来找我的，你是来送我的。神仙不得有情，这是天界之人的宿命，任谁都无法摆脱。即便我认出了你，但天规在上，绝不可违。好，即使如此，你为何要随我跳下了无桥？你为何要舍命相救？你为什么一次次把希望摆在我面前，却又在我面前亲手摧毁它？我这双眼睛，这半颗心，都是欠你的，我还不完。你欠我的何止这些？还有这个，小梦蝶是天界器物，本就不该存在。当初在地涯，你以沉香明灭来劝我求生。燕丹，你可知道还有另一重的禅意？有形的相抵，无形的相遇，这都是他的本质。而他的本质，即是死，也是空。
成形，便是元气，化香，即为元灭。我明白了，是我们的缘分已尽，是时候抽身了。生有生界，死有死国。死者之地，化为忘川。我是这里的名差，以藏。姑娘私入此地，魂魄受损，只有渡过夜忘川，抹去前尘，方可踏入黄泉道，离开此地，化为凡人，进入凡界。姑娘的渡川之路，此后便由我来指引。若是渡不过呢？我在这当差已有数千年，大部分人当日便可渡川而去，但也有很少一部分人无法很快忘却前尘。若当日无法渡过，便先在客栈处歇脚，翌日再行渡川。每个渡川者手里皆提有一盏明火灯，灯中承载着每个人的记忆。当你踏入忘川时，灯便会亮起，当记忆忘却之时，你手中的明火灯便会熄灭。当我跳下了无桥的那一刻起，我便已经做好了九死一生的准备。若是有一线希望能够活着，那我便要忘记你，忘记这段情，重新开始。你不敢承认的，我偏要让你记住。欠我一份情，作为补偿，我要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夜忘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记。原谅我方才在简慎施下障眼法，只有这样才能让你彻底死心。先生，您并非渡川人，沾染夜忘川煞气与仙体无异，还望移步。待我送走的，我自会离开。踏入忘川之人，唯有忘却前尘，才能进入黄泉道。先生若一直守在这里，那位苦主怕是难以相忘。这是我唯一能为你做的了。帝孙，今日可真是热闹啊！
先是天兵来报，一会儿监刑官来问话，钟仙家也是纷纷上奏，你来也是为同样的事情吧？应渊违反了天规，司如意往春前来领罚。你还知道领罚？大战方息，万物百废待兴，你身为帝君，理应成为三界的表率，而你呢，带头违反天条，该当何罪？应渊之罪，辜负了帝尊的厚爱。哼，行了，起来吧，起来。好了好了，幸得你及时回归，并未闹得人尽皆知，此事吾会派人处理，你去思过吧。帝尊不必为我开恩，应渊自请领罚，望帝尊成全。参见帝尊，帝君。应渊君，你如此高的法力，何人能把你伤成这样？元帅不必担心，我已无胎。哦，没事就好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本帅早早的就来天行台等候，为何迟迟不见有人前来受刑啊？元帅久等了，受刑人已经到了。选择情罚可知后果，大战方止，九重天仙脉凋零，只剩你一位帝君了。帝尊放心，应渊已从战场上投生，便不会自枪寻死，但我既犯下此罪，何该受之？我会自量先例，留下残命为天界尽责。请帝尊降罚。年我在帝君座下侍奉，亲眼所见，帝君奉公克己，万年如一日，此番帝君绝非故意忤逆天规，请帝尊宽恕。帝尊，应渊君也不是犯了什么天大的罪责，更何况昨日我已答应他将免责天书赠与他，帝尊此事就此休止吧。元帅不必为我求情，是我犯了错，有负帝尊教养之恩，愧称同僚众仙之厚望。是辜负了他。
是轻罚于剜心，哪个更痛？帝尊，帝君如今这般，皆因那个严旦。求帝尊消去帝君对那个仙师的记忆，根源寂灭，便无犯戒之说，亦无需再罚。帝尊，望您体恤帝君向天界尽忠万年，莫要让他再受此折磨。除你部分仙意，待其散尽，你便会忘记此女，之后刑罚自会解除。将此女的记忆锁进了仙灵之中，为何如此执迷不悟？帝尊，我不愿意忘记她。今日之后，我会摒除杂念，一心守护三界生灵。
就让我任性这一回吧。孤寂蓬莱却人间客，好吧，既然你如此执拗，吾便成全于你，望今日之后要记住帝君之责，万事以三界为重。处理的悲喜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。恭送帝尊，本帅定在此好好践行，请帝尊放心。给我把苦那一味，东瀛战与苍生同悲，三千浊浪摧，心不染尘灰，山甘云甘碎。我看不破一句天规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花开，往年随，空有热烈无一归。江有水千江醉，为情狂为恩义奉陪。如此重的刑罚，换旁的神仙早已魂飞魄散，应渊君怎么和严旦那丫头一样的倔呀？赶紧把她扶回宫中，让她休息吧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挥走出一地泪，吞海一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舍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，寂寞的烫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。轮转中为此念风长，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枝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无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。梦中梦中有良人，君别后言。